我老罗今年活了30多，这种事情从未碰到过。我虽是身上三样的富贵，强兄把我归宗。谢老太。我老罗从小父母丧亡故，前好兄嫂不养我，独自为少的富财来耕种，我只得身在人熬当老夫，常言道乱世30人家年，因此让把我老拉没